突然 IG tag 我说什么别人男朋友不会让人家失望，我就跟你说情人节就是唯恐天下不乱，14号你就开始准备紧绷了，如果你看到别人开始送礼物然后你自己没有的时候，哇，你不送当天就觉得死亡，全球男人的互助会，我们有个社团的，这个日子一到大家就开始有什么可以送，不用想太多时间。以前什么西洋情人节、白色情人节，有人说什么男生送完换女生，没有，现在时代不一样，西洋情人节男生送女生，白色情人节男生再送女生，七夕情人节男生再送女生，男生拿到什么？我说一个情人节可以把整个世界的男生搞到一个非常紧绷的状况。情人节 tag 老公这则限动，老公会有什么反应？你是不是很紧张？很紧张啊，昨晚 IG tag 我说什么别人男朋友不会让人家失望，我就跟你说情人节就是唯恐天下不乱，不管是已婚的还是没有结婚的，我跟你讲都是一样，情人节这东西应该去下地狱。14号你就开始准备紧绷了，如果你看到别人开始送礼物然后你自己没有的时候，哇，你不送当天就觉得死亡了，小错瓜的，我哪有对你这样啊，所有男人都一样，这个日子一到大家就好像是互相取暖互相帮助，因为我朋友就传了一个 Uber 的玫瑰花给我，这是一个全球男人的互助会，我们有个社团的，这个日子一到大家就开始有什么可以送，不用想太多时间， Uber 定一定就来了，对不对？以前什么西洋情人节、白色情人节，有人说什么男生送完换女生，没有，现在时代不一样，西洋情人节男生送女生，白色情人节男生再送女生，七夕情人节男生再送女生，男生拿到什么？有啦，一个小孩而已啦，可以啦，足够了啦， OK OK。